想到会这么快就打破世界纪录。说实话，我们回来有两三天的样子，都感觉在梦里面一样。每天多练两三个小时，我就一直坚持了下去。为了配合西安念魔方，我们现在属于全家总动员，爷爷奶奶爸爸妈妈都会化验魔方。打破世界纪录，这个是我的第一个小目标。第二个小目标是女子世界单次纪录。第三个小目标是成为女子世界纪录保持者。第四个小目标是5.5引力。我想在练习魔方上超越自己，走上更高的舞台。